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大家吃饭了吗？你吃饭了吗？还没。吃了御饭团。御饭团，刚刚在那边吃的，看到了。OK， 开心。好吃。我吃的是双酥尾鱼，很好吃。我今天怎么在吃了那个？健康哎，非常健康。对呀、啊。没有，我还是要再吃宵夜。哦，现在可以吧？可以看，可以了。可以看吗？开始。Hello， 大家晚安。有看到我们吗？晚安。啊呜！啊呜！狼人杀。我们今天玩狼人杀。我都还没有介绍，你就讲出来。哦，暴雷。这个。各位，我等一下会再讲一次。我说，哎、欸，我还会再装一下。我说，哎、欸，今天玩什么游戏啊？这样子哦。好，那进来的差不多，那我们就先跟大家打个招呼吧。各位观众们，大家好，我们是 AKB48 TTP， 耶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 AKB 小谈室，耶！好久没来玩了，真的，哎，我是第一次来这里，我也好久，这里很漂亮哎。对，我们这次又来上一次，跟上一次一样，也是不来梅桌游专卖店来玩游戏啦。好，那在这之前，先让我们各自来个自我介绍吧。从玉燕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三期生黄玉燕。玉燕。大家好，我是三号 Mina。耶。大家好，第一次来这里很漂亮，我是四号小琴。耶。大家好，我是上个月已经来过了五号吴奇慧。吴奇慧。我是第一次来这边的黄艺琳。好，我们今天要玩什么游戏、啊、哇，大家头上怎么戴一个？这是什么？哇、啊，哎、哦，难道我们要玩的是狼人杀？哇，没错，今天我们要玩的就是狼人杀，耶！好，在这之前 ，Mina 想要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的抽奖。好，我们今天呢，只要送出告白气球就可以参加抽奖。然后我们等下在8:20的时候会抽出两个名额，然后可以获得随机成员的拍立得，然后以及合照。然后呢，榜前三的话可以指定成员的拍立得还有合照。对，嗯，没错。好，大家记得抓紧时间喽。好，那因为狼人杀其实是一个需要多人一起玩的游戏嘛、嗯、那我们现在只有五个人，其实是没办法组成狼人杀的，所以我们那怎么办呢？那要怎么办呢？所以我们今天呢邀请了两位店长跟我们一起玩。有请店长们。耶、yeah! yeah! ！谢谢。所以我们今天要玩的呢是七人局的狼人杀，那就有请店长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个规则吧。好，那等一下呢有分成狼人阵营跟好人阵营、嗯、那狼人阵营的话有两只狼、嗯、然后好人阵营的话有三个平民跟一个预言家跟一个女巫、嗯、OK， 好，那我们游戏的目标呢就是如果狼人两只狼人全部死掉了，那好人就获胜。那如果呢所有的好人都死掉了，那就是狼人获胜。好，那游戏一开始的时候，每个人先抽完身份之后呢，就会请大家闭上眼睛。好，闭上眼睛之后呢，会先请狼人睁眼。好，狼人呢可以杀掉一个人。好，那他就对，就是我们主持人比一下号码，好，让他知道要杀谁。好，那杀完人之后呢，就闭上眼睛。好，再来呢是女巫。女巫的话呢，她可以知道谁被杀掉。好，被杀掉的人，他会那个主持人会给他看被杀掉的人的号码。对，那他可以决定要不要用解药救他。嗯嗯，然后如果你想用解药救他的话呢，就是比个大拇指，好，跟主持人讲一下。好，如果不要的话就比个叉叉。好，那女巫呢有除了解药以外的另外一个东西叫做毒药。嗯，好，毒药的话呢，他可以选择毒死他想要杀掉的人。嗯 ，OK， 那他如果想用毒药的话，他就比个号码给主持人看。对，那假设我想要杀掉四号，我就比个四号。OK， 好。好，那要记住，就是毒药跟解药不能在同一个晚上用，而且都只有一瓶而已。嗯。OK， 好，那女巫确认完之后就闭眼。好，那再来就是预言家。好，预言家呢，就是他可以在晚上的时候确认一个人的身份。假设我想知道一号是好人坏人，我就对主持人比一。好，那他就会告诉我是好人坏人。好，那好人的话就对我比个大拇指，如果坏人就是倒赞。OK， 好，
那确认完那个预言家之后就闭眼，好，然后呢所有人就可以睁眼了。好，但是睁眼之后要干嘛呢？我们就要来讨论到底谁是狼人。好，那我们就会随机由一个人先开始，然后呢每个人轮流发言，那每个人可以讲一下自己的感想，自己是好人坏人之类的，应该不会说自己是坏人了。对，好，那每个人都发言完之后呢，我们就是来投票，投票就是你们觉得谁是狼人就投他，那我们就是数三二一，我们就指出那个号码。好，那最高票的那个人就被投票投出去，那他可以发表他的遗言。对，那如果呢刚刚一开始讲的就是狼人有全部死光吗？还是好人有没有全部死光？如果游戏还没结束，那我们就是进入第二个晚上。嗯 ，OK， 那我们就这样一直反复，直到有好人方获胜或者坏人方获胜为止。嗯，好的， okay？ 大家懂了吗？懂了，好。哎、欸，但是我真的很久没有玩狼人杀，其实蛮紧张的。大家请一个，大家都是啦，对对啊，很少玩，一个新手的感觉来看我们吧。玩过举手。玩过是玩过了，玩过是玩过了。成功女子，对呀、啊，请高手们就是手下店长们，店长们，店长们肯定，店长们肯定就是特别邀请来，肯定是他们每天都玩虐杀我，快走了。好，对，那就请大家用比较温和的那目光来看着我。好，哎、欸，请问发言时间多久？我们没有，我没有限制，你要讲半小时，然后就很快就结束。好，那我们要开始了吗？我补充一下，刚刚没有讲到的，就是女巫不能在晚上自己救自己。哦。如果假设女巫晚上被杀掉了，她就不能救自己了。可是她可以毒人，对，她一样可以使用解药。但他会，因为问他要不要救他，所以因为就是拼死一样会问，一样会问，但是如果就是没有用，会心酸。对，就是对，问心酸。看一个不顺眼的毒啦。对啊，可以放弃，啊，希望我是平了。狼人不能连续刀捅的人。嗯，好的，嗯，好 ，OK， 了解。然后狼人可以杀自己哦，好，好，嗯，可以知道， okay， 好，可以知道。那我们就来进行我们第一什么？第一轮吧。先洗，好，我先洗一下好了。虽然我刚刚已经洗过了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我有在洗牌。哎，你拿太高了，大家都看到。好的，等一下就下好离手牌。啊，待会要记得走去前面秀这个。秀牌，有的，没错，好，随便拿吧，来吧，一二三，哎，大家挑自己挑，大家自己挑。随便，好，大家好，好，准备哦，三二一，请确认身份。哦。好的，好了吗？那先好，天黑请闭眼。我闭好了吗？好，狼人请现身，请确认彼此队友。请给我一个要杀掉的号码。好，狼人请闭眼，女巫请现身。今天她被杀掉了，你要使用毒药吗？你要使用解药吗？你要使用毒药吗？女巫请闭眼，预言家请睁眼。预言家，请选择你要查验的角色。他的身份是预言家，请闭眼。天亮了，今天是一个不平……哎，对，再贴黑一下。好，我们要让那个观众朋友们知道我们的身份是什么。啊，一号请出列。要拿牌子吗？要拿牌子。嗯，不然要怎么任何？我以为一个华丽的 pose。好。二号请出列。好，三号请出列。好。睡着了。
好，四号请出列。什么意思？好，五号请出列。六号请出列。小跑步。像那种很诡异的走秀。好，七号请出列。七号有一个华丽的 pose。华丽 ending。转圈。转圈。好想看、啊。最有自信的那个感觉。很有自信。好，天亮了。今天是一个不平静的夜晚。四号死亡。没有一眼倒牌。倒牌。大家听一下这心酸的声音。现在是十一分。太大声，他们耳朵聋掉。一号请发言。一号。一号请发言。我是好人。对，要先说嘛，我是好人。然后刚刚在领牌的时候，我觉得艺林的眼神变得非常的犀利，跟上一局试完比起来，然后他这一局看起来蛮自信的，感觉是一张有身份的牌。然后，我不懂为什么女巫不救一下，然后不过这是他的决定。然后，所以。好，我现在也没有太多的东西可以讲，反正就是我希望预言家还是先跳出来带一下风向，这样 Go。 好，二号发言。我不是预言家哦、我不是预言家。好，那刚刚一号有讲到七号这一局的眼神很锐利，我有发现你变得超级锐利，所以可以做这种观察看看。然后我猜四号可能就是女巫啊，有可能，因为通常来讲，如果她是预言家的话，女巫没救到这样子很亏，所以我猜她自己应该就是女巫，然后不知道要赌谁，所以她也没有赌其他人。那像如果是女巫走了的话，那我觉得预言家还是要跳，因为如果假设下一晚狼人又杀到预言家的话，那这样子好人基本上就没有资讯了，所以我觉得可以跳出来。然后我是一个好人过。刚领牌的时候，我觉得大家这一次表情都藏得蛮好的，所以看不太出什么东西。可是我觉得我有注意到玉燕的那个表情，就是因为我们刚才其实有先试完了一局，然后那一局他是狼的时候，他的表情就蛮怎么讲呢？锐利，锐利不是有对比较严肃的感觉，但他这一局感觉状态比较轻松。然后二号的店长也是，他上局也是狼，然后骗到我。然后他刚刚分析感觉蛮像好人的，所以我觉得一二在这边我都觉得是偏好。然后我就觉得四号应该是女巫，因为以我们要顺利进行这个游戏来说，女巫应该第一晚都怎么样都会救吧，所以我觉得小琴应该就是女巫，所以我现在就做这种分五六七，好，然后是好人过。太难了这个游戏。好，请请。首先呢，刚刚抿了一下，我觉得大家已经戴上了一个微笑的面具哦，就是上一局的关系，大家其实这一局都非常的会掩藏自己的表情。那我们新来的六号店长呢，也是面无表情，所以抿牌的部分其实完全没有资讯，这样。对，没错。那我蛮同意二号说的，就是。我觉得小琴啊，她是一个非常善良的人，所以她不会乱毒人，她有可能就是那个女巫。我依照这个人的个性啦，哦，她应该就是女巫。所以呢，可是我有点不太明白，就是那个预言家要跳出来，真的是一件好事情吗？这样子，感觉也是啊，好难，这个游戏好难。哎，好，反正我是一个好人，很酷吧？这个结论。我觉得七号这一局比较的试着要冷静，
一号比较没有那么坏的脸，对，刚刚那张脸真的有点太坏了，现在看起来比较和善一点点。对，那我会可能要听一下七号跟六号这样子。Mina 怎么样都看起来蛮傻的，所以好像都是挺好的这样。好的，六号发言，我觉得因为我已经是倒数第二个发言了，所以我是预言家，我昨天晚上验了一号是好人，所以呢，我这个位置我在倒数第二个发言的话，这样听下来，我只剩七号没听过，那一号我已经验过了是好人了嘛，所以这样子听下来呢，我个人。觉得五号应该也是好人，这是我个人的猜测。原因是什么呢？原因是因为他有在担心说预言家这个时候还需要跳出来吗？因为四号大概率大家觉得大概率是女巫已经死了，所以我现在预言家还跳出来，那狼人不是很好砍吗？啊，他有在担心这件事情，所以我觉得他是好人面是偏大的。那而且他也觉得一号，我验过的一号就是我的精准，他觉得一号是就是面相是偏好的。嗯，对，这都大大提升五号的好人面，所以呢，在我这边二号、三号跟七号，如果等一下七号他并没有说他自己是预言家的话，那我就是全场唯一真的预言家。那我希望一号跟五号可以跟我一起投谁呢？二号，或者是因为我只剩二，我们就剩二三七了嘛。我你在我后面的顺位啊。嗯，对，二三七，我听我，因为我还没听过七号发言，所以sorry， 我发言有点长，因为我是预言家，然后，大概就是这样嘛。然后我们好人不要分票，就是我觉得在二三七里面投应该没问题，就大家就一号五号，我们就听听看七号发言，然后再决定，因为我们这一局没有警长，对，希望可以把狼人投出去，就这样，够了。我先讲，我一开始是听到，因为大家出去那个亮自己的牌，然后我是觉得四五号都有神职，因为他们两个脚步都比较雀跃一点，然后小慧本来就这样啊，真的吗？因为小慧还有回来，就是一个窃喜者，哈哈的很开心的感觉。然后燕子因为刚刚已经被确认是好人了，然后我也觉得他自局的面相蛮和善的，跟我们刚刚体验完的感觉差很多，就是比较自然。然后店长这一局也比较自然一点点，然后再看一下。啊，米娜，等一下想要听他更多发言，这样。然后，我觉得我自己觉得小慧应该是好人。如果女巫现在还在的话，因为现在只有一个人跳预言家，所以如果就是狼人可能会刀他，就是如果女巫在，就是要救一下，这样。因为女巫还没有用解药嘛，如果因为我不确定到底是不是小晴是女巫，对，所以希望女巫还在的话，可以赶快用一下解药。投票环节，三、二、一，请投票。二号有三位，七号一位，二号淘汰，二号死亡，请发表遗言。我没想到我第一天就会出局。啊，因为我刚弃票的原因是因为我真的不知道谁是坏人。那如果是坏人的话，我大可就是直接随便乱投一个人。对，那可能就是跟着刚刚预言家讲的二三七里面，我随便投一个，说不定还可以把好人有机会投票投出去。所以我刚刚弃票，原因是因为我是一个没有什么资讯的好人。对，那我觉得六号应该就是预言家，应该没有什么问题。那之后就是我觉得七号跟三号确实可以观察一下。可以往七号、三号去查查看。好，那就先这样吧，过了。好，这个，我这种，天黑请闭眼，狼人请现身，请给我一个要杀掉的号码。狼人请闭眼，女巫请现身，今晚死亡的玩家是这个号码。你要使用解药吗？你要使用毒药吗？女巫请闭眼，预言家请睁眼，请给我一个要查验的号码。他的身份是
预言家请闭眼。天亮了，六号死亡，没有遗言。哦。现在是五，从第五号，五号发言。首先呢，应该代表说这个场上还有神职也有平民嘛，对吧？对吧？店长是这样子吧？这个规则是这样子对吧？好，啊，好难过，我死了。对哦，你死了，我忘记你死了。哦，我还是我投票给你，我忘记了。嗯，首先刚刚 Mina 跟那个艺琳都没有投票。啊，我有投。你投七号，不是我投七号，我投七号，我投七号。好，就是我跟玉燕是一啊，哦，我不会玩这个游戏，救命！我觉得没事，七号不会，我是幽灵。我觉得，因为刚刚只有，我觉得艺琳偏好。因为他刚刚也没有乱投，如果他是一个狼人的话，他应该会跟着冲票或是什么之类的。如果他比较聪明的话，嗯、所以我现在，玉燕跟我是同个票型嘛，我们都一起投了二号，代表我们都听了六号的发言，所以我先暂时把你跟我放同一边，所以我现在就是怀疑 Mina 是比较不良的那一类。哦，那待会因为你做的是最后一个，所以待会就听你好好这么解释，这样、嗯、OK。下一个，换我吗？对，现在我先说我自己的看法，是觉得我现在比较怀疑 Mina， 因为 Mina 的脸也是，冰这一场很严肃，是不知道是不是觉得很困难，还是说他有就是特别的身份？然后小慧，因为现在只确定金水是一号了，然后女巫就应该就是小晴了，所以。我也想再看看小慧后面的发言，如果还有下一局的话，对。然后燕就是我比较想着重听一号发言，对，就是希望可以从你那边看出什么来。好，因为女巫没有开毒也没有开解药，所以四号应该是女巫。然后小慧刚刚手足无措的样子，也没有想要，也看起来不像狼的感觉，就是有点像。也没有像是要带风向的感觉。那我是金水嘛，然后五号也是，在预言家那边算偏好，所以他应该算是好人一张。然后剩下就是七号跟三号。然后我这里比较犹豫的点，是因为七号感觉都顺着前面的讲，他也没有提出什么新的观点之类的。但是因为我又很好奇三号为什么想要投七号，所以我会觉得看三号的发言表的好不好，再来决定要投谁这样。那五号也是就照自己的想法投，这样过。好，三号牌，我刚才听一下，我觉得五号就是他有点讲到后面有点自己乱掉了，就是有点手足无措的感觉。然后，而且他刚才说什么场上应该还有神，可是四号就已经是女巫，然后六号就是预言家，所以他刚才讲这个，我就觉得好像有点怪怪的。就是我觉得五号感觉好像就是狼想要在扑什么，就我觉得五号在我这边是有点像狼的。然后，我刚才投票的时候我会投七号，是因为一二在我这边都觉得是好人，然后，但是放到七号的话，就感觉他刚刚前面讲的有一点小 bug， 但我现在忘记是什么了。但是因为一号、二号对我来说都是好的，然后六号是预言家，然后五号刚刚没有讲什么，所以我就只好投了七号。可是那时候投二号的好像是五号、一号跟谁六投二号，所以我刚才才会投七号。所以一号醒醒啊！我觉得五号讲的。怪怪的，就是我这局会投五号，
好，发言完毕。好，投票环节，三、二、一，请投票。上看玩家出局，不要遗言。什么意思？我有遗言啊。对，遗言。五号投五号啦！五号，快点投五号就赢了。拜拜我们要闭眼睛吗？今天请闭眼。像啥呀？嘟叽嘟叽嘟嘟。狼人请现身。哦。绕绕绕。哦。这样还行。好像是哦。好像是哎。然后先插播一下。对，插播一下。好，这个时候来分享一下。TP 最近有什么活动吧？好的，那我们呢？最新单曲。我们呢，公演呢即将会在7月13号、14号进行。那大家有空的话，可以到我们华山物美剧院来看我们的手牵手公演。没错没错。星期六呢会有两场，下午的1点跟晚上的6点半，没错。然后呢，星期日礼拜天呢是5点。5点，那个时候，好，是你不用，请电话筒讲了。5点半，哎对。好，那游戏结束，狼人获胜了，哎，狼人获胜，因为是三个的，对，没错，因为狼人还在场。对，那个狼人在晚上再杀掉一个人，那白天剩两个人的话，就是会没完没了，永远平票，对，永远平票。所以在狼人跟好人的人数一样的情况下，游戏也会提早结束。嗯，对，所以像其实刚两个狼人跟两个好人的时候，也是可以先结束，就是上帝可以看情况就可以直接结束，除非还有一些那个女巫可以救啊。对，刚刚讲那个情况，冲票是可以冲票的。对呀、啊，对，冲票，冲票，冲票是什么？冲就冲票之狼就可以去打五号票。两只狼都还在，对，谁是？我跟你，刚刚是狼人获胜了，各位，哇，没有人猜到。刚刚女巫是小琴啊，对，预言家是六号，真的，真预言，而且大家只有一个人说自己是预言家，我一定是真的。对啊，最可行是，但是我不懂为什么你第一局要投他。对呀、啊，你们因为小琴他是好的，我不可能投他。然后我觉得七号讲的偏快。我就投他，可是大家没有说七号，可是我就那时候3对1还是？我以为你想要营造一个对立的关系，你跟你我先跟他们对立的，我最后我还就是投到这个之后，你会觉得这个人是我的队友，因为他跟我一起投一个狼。那这局怪我了，那我没想到，因为我可能给二号的那个坏人的形象有点太多一点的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女巫第一天就死了，我想说。因为我没有跟他玩过，我只有跟他稍微熟一点，所以我觉得谁这么坏呢？一定是他。谢谢我。对，谢谁有这个能力，第一天就砍到你？刚好，刚好。了解了解。但到底我要先读还是不要读比较好？随便读。对，就很简单。看你的运气好。我想说，看你心脏大不大？而且店长才刚刚说，哦，女巫不能自救，哎，怎么就做了？真的开心一整场。好，我们来第二轮哦。好，那我们直接来第二轮吧。来，先洗个牌。一样要那个过去点秀，对吧？超诡异的那个。再来一次转。大家如果不看，就是不是用第三视角看，不知道有没有看出来？因为我觉得其实蛮难的，刚刚。对。我发现其实都蛮会玩的。真的吗？大家都蛮厉害的。我打。好，我记得这是刚刚投票投七号那个，如果我是剩下火，我如果我不是预言家，我会很懵哎，没错，猜不到他们两个是对的，是大家来，虽然他好像不是故意的，来请确认主要身份，哎，还没拿，还没抽，赶快抽啊，哈哈哈哈，太难了，好，请确认主要身份。OK 了吗？好，天黑请闭眼。狼人请现身。
请确认彼此队友，请给我一个32号码。狼人请闭眼，女巫请现身。今晚死亡的玩家是，你要使用解药吗？你要使用毒药吗？女巫请闭眼，预言家请现身，请给我一个想要查验的身份，他的身份是，预言家请闭眼，好，一号请出列。一个很漂亮的 pose 哦，转身，转身，身体。二号请出列。自己要华丽的 pose。店长，你要很有自信的走。Breaking, 你要走 breaking， 你要走台步。好可爱哦。啊，好可爱，我很知道。什么可爱？三号请出列。妮娜，你要比店长可爱。他刚刚说我不可爱吗？是吗？没有，是我刚刚没听到。好想看，我哪知道？好想要。四号请出列。他想要一个华丽的倒立。哇！你是想要穿裙子的倒立？哎呦喂！好近好近。什么意思？好久好久好久。五号请出列。地板动作，哎，不是可爱的芒果变帅，好芒果，芒果真可爱。啊，六号请出列。好累哦，我的皮啊，屁屁会痛吗？没有，不是用我的屁。好会，好会。好，七号请出列。漂亮，结尾要进。你要喘，你要喘那个风向喘。什么鬼？好，天亮了，今晚是平安夜。耶！真的漂亮，女巫。三号可以发言。啊啊！三号发言。三号，你是四号，你是四号，哎，这是三号。三号发言。怎么办？他不敢看我牌，他不敢看，怎么办？好，这是一个秘密，洗掉。啊，好，洗掉。不能影响。然后我现在一点资讯都没有。然后我是好人啊。对。他慌了，他慌了。他大脑心虚哦。因为他不小心看到我刚刚牌没放好。牌往上，我不怎么。我刚刚没放好牌子。好啊好。这样我没有办法去讲你。好，就是我要讲你是好还是坏。你可以先撇开这个，反正你下个就是我。好，那我先讲。我刚领牌的时候，我觉得就是四跟五看起来表情怪怪，感觉有身份，但我不知道是好还是坏，然后其他就看不出来。然后我这局是好，你们看出来吧？就是我很轻松。看得出来。好，四号牌。好的，四号呢？因为其实我也很久没有玩狼人杀了，我刚刚一直都没有讲话，其实我也有点紧张。然后呢，想要跟大家说，我这一次呢不是女巫，是魔法师，也是女巫，没错，我就是还是女巫。所以想要先跟大家说，我刚刚救的是一号，现在大家觉得他到底是自刀呢，还是真的是被杀？因为通常被杀的话，有可能就是他是就是好人嘛，所以。就是给大家这个资讯，那我是女巫，我是好人，对，然后毒药还在，当然我就乱毒人，如果就是大家那个不信任我的话，好不好？好，先过这样。好的，那我这一局我发我自己精髓，因为我只知道我自己是好人，我不是预言家，我是个平民啊，我只是知道我是好人。啊，刚刚有一点这个名牌的部分呢，我是。好像有看，但我没有记到脑袋里面，所以也没有用。
然后呢？走秀的主要对啊，走秀我在地板弄都到处都忘记了啊。但是呢，我刚刚呢有感受到啊，那个狼人现身的时候啊，我的左手边有一点动静哦，那个稀稀疏疏，那个嘴巴跟。你是在干嘛？是烤香肠吗？有这种声音哦，我有听到哦，所以我先怀疑你们两个，有可能是你们两个，然后跟对面的人在沟通也说不定哈，好好听你们发言啊，来，下一个。如果跟对面的人沟通的话，那我们两个其中一个一定是好人，因为狼人只有两个，就是这里，那我一定不是狼人，因为我是预言家。我昨天晚上还是验了一号，验了一号是好的。那因为为什么又验一号呢？因为一号他刚看牌的时候，我觉得他看牌那瞬间眉头有稍微动了一下，因为他就坐在我正对面嘛。我第一眼看到的，我想说什么牌是这么就是需要这么担心，所以我还是验了他，他是好的。所以这一局我身为预言家，我要血池。所以对我来说还是二号跟还没发言的七号，五号的状态，因为我刚刚上一局，我检讨上一局嘛，我刚刚看七号还没听到发言之前，我也觉得二号、三号、七号都怪怪的，但是那听完他七号他发完言之后，我居然没有听出来他是狼人，所以我想讲的是说，像前面发言的三号、五号。我都不能把它排除掉，所以这就是汲取上一局的教训。对，所以而且我发言后面还有七号，然后也可以听一下一号的发言，然后也听一下二号，然后我再来决定要投给谁，避免跟上一局一样投错人。好，大概就是这样。好，那刚刚。那叫什么验牌的时候，就是感觉大家都没有什么特别的表情，只有小青笑得特别开心。但他刚刚说他是女巫，对，所以能理解。然后现在的话，我觉得三四五在这边看起来面相偏好。然后再来就是六号，我想之后着重观察一下，因为他发言比较多。然后，对，因为后面还有人还没讲，所以不知道还会有没有预言家要跳这样。然后一二也比较。想着重听一下后面的发言，就这样了。Okay. 就这样。好，我才是全场唯一的预言家。然后我昨晚验了六号，六号是我的精髓。至于为什么会验六号，因为他上一局验五嘛，所以我这一局就想说验回去，这样就也没有什么心路历程，就直接想说要验他，所以他是我的精髓。但是他也当我精髓，我不知道他是什么意思啊？对，他有可能是想跳出来保我之类的，我也，他可能想踩随便踩一个人，然后就是听他发言之类，反正他是我的精髓。然后七号这边。他上一局也是感觉好像没什么杀伤力，但想不到他是狼。然后，可是他这一局感觉也都是顺着讲，也没有听出什么感觉啦，没有听出什么新的资讯。但是他说三四五，对他而言都偏好。可是我觉得三四五这边，一定会开一只狼吧，因为现在已知小晴是女巫，然后。就剩 Mina 跟小慧前辈，我怎么只有我家前辈？一起讲。Oh, okay, 然后反正就是我觉得一起讲，先听二号发言。那我觉得三五这边应该会开出一只狼，够。哇，神奇了！这场有三个预言家，因为我也是预言家。哇！怎么办？我先讲我的查验好了。好。因为刚刚就是抿牌的时候，那个五号眼睛睁非常大，所以我想说，原本就很大，你的正常，比等一下还大，对，大两倍。好，那我就想说，查看他好了。那他是我的好人，而且他在晚上的时候就是走秀也走很久，所以我就是更确信我要查他。那他是好人，那就没有问题。那。我先讲一下这一号六号好，这一号六号好怪哦，完全看不懂哎。我在猜啊，
是不是两个狼人在互保？有没有可能？我不知道。但是这个操作真的超奇怪。那他在我的视角里面，六号比较不对，好奇怪。哇，第一次遇到。我想一下哦。我先整理一下好了。一号跟六号一定有一狼，一定有，但我不知道是一狼还是两狼。那我先猜可能是一狼好了。那我会觉得比较像六号，因为六号比较前面跳，那后面他可能队友想要打一些操作，或者是好人想要用一些操作，但好可能被人小小失误了。对，那我觉得一号这边我不确定，那六号可能就是狼，不是可能，应该就是，好难。六号应该就是，好，那剩下那一狼在哪里呢？四号跟七号，我觉得可以想一下。那我觉得可能比较像四号，原因是因为刚刚五号有说到那个稀稀疏疏嘛，就的那个声音，所以六号要跟四号沟通的时候才有那个的声音，所以他不会跟七号沟通的。可以不要发那个声音吗？对，那我觉得好，那我觉得这局就投六。然后四号跟七号我在观察，但我觉得比较像四号是吗？好，那一号我真的不知道。过。好，投票环节。可以想一想吗？可以想一下。好，想一想。给你十秒钟好了。想不出来，好难。好难啊！八。好难玩成这样嘞。好。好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请投票。二号三票，六号三票 ，PK。再讲一个。再讲一个。再讲。现在是二在发言，我在发言。直接的厮杀。对。好，刚谁投我啊？一号，七号，刚投到举手。六号。对，投他的。对，投我的。然后四五投六嘛，那我只能说投对了。那一号跟七号，我觉得比较像一号，然后他想要打一些操作，但是他想要扰乱整个视角，但确实有扰乱到我，我现在完全不知道一号到底是什么。对，那我觉得，好，假设我真的就是大家不相信我要投我好了，那下一晚女巫也把他赌掉，因为要打平衡嘛。那二六死之后就看一号怎么讲话，我就可以就比较应该可以听得出来他是好人还是坏人。对，那我只能就是再讲一次，我查五号，五号是好人。那如果我下一晚还没死的话，我会查，我直接查一号好了，因为我真的看不懂就是他是什么身份。好，那就先这样。好的，那在我这里就很明显了，因为一号在我的这个立场，你们大家可以理解吗？我先说我是预言家的，一号是我的精髓，所以他说他是预言家的时候，我有点吓到。我想说，因为如果你要挡，就是你是平民，你想帮忙当预言家来挡刀的话，我已经先跳了，没有意义，这样没有意义。所以一号在，因为他是我的精髓，我验他是好人，他一定是好人。三个预言家里面，一号对我来说一定是好人。所以我一定是投二号。那女巫刚二号假预言家跟你说，就算今天我们把二号投掉，然后你晚上赌我，这样讲的意思就是说，假设我们今天把一个狼投掉，然后你晚上把我赌掉啊，狼人是不是假？就算我们两个其中一定有一个狼人，对不对？还剩下一个狼人，狼人一定砍你啊，对不对？因为你是女巫嘛。所以把我赌掉其实是很危险，你懂吗？就是你现在就要决定投票的时候，其实投票 就已经决定了游戏到底是，就是我二跟六到底谁是预言家。一号一定是好人，因为我晚上验他就是好人。所以他刚刚说他是预言家，然后验我是金水的，我想说我真的是很吓到。对，然后因为我觉得二号，他说他验五号是好人，我觉得五号跟他并不是对的，因为就是二号是狼人，他给你金水，
我觉得你应该也是好人，因为刚刚三个预言家的时候，你的表情是最困惑的那个。对，然后七号是跟一号跟七号是跟我一起投二号，所以然后四号是女巫，所以在我眼里，我原本觉得三号状况不错的，但是现在是排除法，只剩下没几个了，因为一号是我金水，二号是狼人嘛，然后四号是女巫，五号我个人觉得偏好一点，所以又剩三号跟七号，就但是今天我先把二号投掉，然后我再决定，大概就是这样。好难哦！再想一下。十秒。4、3、2、1，请投票。6号4票，六号死亡遗言，留个遗言。那我只希望那个一号我的金水可以继续把狼人救出来，因为预言家已经死了，女巫是在台面上。我觉得，因为他晚上他不可能砍自己，狼人不可能砍自己嘛，所以他明天一定活着。所以他报了查验，他说他报5号，他刚验过5号，他说他再自己去验，所以他现在报了查验也只能，他说他验1号嘛，因为1号还是投2号，所以他一定会说1号是坏，是，不一定，他可能会说1号是好人，再拉他的票之类的。反正我觉得好人现在非常劣势了，就是希望上那个女巫打个平衡吧，把二号赌掉，就是这样至少不会输。还有下一晚能决定，如果下一晚还能把狼人投出去，好人就赢了。女巫看你的了，过。好，一言完毕，天黑请闭眼。狼人请睁眼，要投要查掉对象是。狼人请闭眼，女巫请睁眼。今晚的死亡玩家是，你要使用解药吗？你要使用毒药吗？请给我个号码。女巫请闭眼，预言家请睁眼，请教查验的号码是，他的身份是，预言家请闭眼，天亮了，七号死亡，游戏结束，好人获胜。耶！我乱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乱读。在哪？什么意思？可以不管了，不管了。谁是什么？我们两个是狼人。你看，你们在技术书。你刚刚为什么要这样子啊？吓死我了！难怪的啦，也吓到我了。你是想做？不可以这样子啊！因为这样子也不是不可以，好像也没有不可以，也没有不可以，是也没有不可以，是很混乱。但是你让真预言家很乱，我觉得会就是完全不行。我刚刚因为是预言家是谁？我想了两种可能，一种是他抱我，他因为他救我嘛，所以我是他的。他饮水，然后他跟着他喊，所以我是安全牌。我觉得是这样，有一种可能是这样，有另外一种可能是我又是金水，我又是饮水，所以我不确定的情况下，我就跳预言家。我想说，可是对狼人来说没有什么安全牌，我们都知道谁是好人，谁是坏人啊。我想说一个，刚刚好像发言上有一点点小瑕疵，你就说你发金水，可是你刚刚又说我后面在着重听，就是好好听一下一号发言啊，人家都是金水，干嘛还听人家发言？你说的太对了，就是这个，我就觉得他身上不错。如果我是好人，如果我是好人，我就跟着你投了。真的是。可是他这边有一句怪怪的，他说四号，四号是什么？对啊，四号是女，所以我就很困惑啊。确实啊，我又没可以不信啊。大家标准不要那么高好不好？我超怪，我超怪。对，没错。我一时忘记了。可是如果你说她是女巫，但是后面也没有人在跳女巫。对，没错。所以她应该就是真的女巫。对啊，然后她又说她不知道她是什么，就觉得很奇怪。真的奇怪。我觉得三个都超怪。我们三个超怪。我跟你讲是玉林很厉害耶，看不出来。她都会跟着前面讲。没有，她就算她讲了，她也没有讲什么新的。对，人身攻击。我读，有什么感情不好？我刚刚
要读七还是读三，因为我想要乱读。那但是因为我真的是因为我看刚刚有说三号的时候，我就看了一下他的眼睛是蛮直的，但是呢，但是感觉艺林的眼睛里面就是有种在看大家。对，就是他有在观察，然后有一种小狼，就是小紧张，不知道我是一个氛围感啊，我真的看不出来。但是刚刚说要读二号的时候，我就想说好像不对，就是如果刚好真的读到预言家的话，就是预言家，因为这样子读的话会听不到发言，嗯，所以先，但是因为刚刚我要死了，我先乱读一个，我刚刚是被杀死的，所以乱读。有谁让你再当一次？对啊，我两次魔法师，你有就是发挥作用。对啊，耶、yeah! ，那还是好了。好，我们谢谢我们两位店长。谢谢，好强啊！我们先公布一下那个抽奖名单，大家好的，没问题。刚好二十，哎，怎么？刚好二十块，等一下，我对，我怎么按哪个？这个从右边的店长找到我，右边。抽奖名单，开奖那边。看到。好，那来 Mina 来公布一下。好，恭喜中奖的是夏儿还有洛克。耶、yeah, ，恭喜！然后五十五分会解绑。五十五分会在解绑，大家可以再冲一下解绑哦。二十五分。二十五分，对不起。哎，我也跟着念，我也跟着念。二十五分，还有四分钟。那我们聊一下就是刚刚游戏的一些心得。没错，真的是很久没有玩狼人杀，我觉得很好玩。对，我觉得真的是有点怕，但是我刚以为说大家都很单纯，嗯，就没想到。但我也是这么想的，对对，我是单纯的那个，对吧？对啊，所以我们一开始不是都怀疑二号跟六号吗？因为我们不是有画面的人。对，但是我觉得艺林有让我就是完全看不出来，因为他一开始就说他真的不会玩，然后我就想说。可是哎，都是讲讲而已啊！你又信了，这就叫做从游戏开始之前先打好一个印象。因为刚刚就是跳三个预言家的时候，他就真的很困惑，讲哎，然后想说他看起来好像是好人，结果他是狼人，然后觉得就是很难受。哎，艺林当了两次的，对啊，对呀、啊，好强哦！太强了，太强了，心理指数也很强。我觉得我没办法当狼人，对、啊，我怕。我觉得我当狼会很差很多，因为我觉得刘小星他每次都这样子。很紧张，你知道吗？不管我是不是好人，我都觉得很紧张。嗯，我猜得很准哎、欸。啊、哦，真的、哦？要是姐姐你在那个位置看哎、欸。对啊，很清楚。我说我猜得很准，是我刚刚要是开始之前我就说艺林可能等一下都是狼。哦，真的哦。真预言家是姐姐，对啊，真预言家。你要加入啊，他只是下班，下班预言。哎、欸，可是我要说，预言真的那个表情很好懂，真的就是他是狼的时候真的比较锐利，然后他是好人的时候就会有点很不是不是，因为很温柔。因为第一次你们都说我眼神太锐利，所以我后面都熟，就是不管有调整过，他调整熟的、哦，对，就是第一次就想说。怀疑一下，但是你们又觉得太好猜，那我当然就是说、啊，那我刚刚真的很晕哎、欸，因为我想说预言刚刚那句看起来是好人，可是他又跳了预言家，我就想说，好困惑，到底是什么？他那个操作如果是。一般的狼人杀局，我是狼人嘛，刚刚我是狼人，我发他说他是我的精髓，然后他还跳预言家说昨天验我，那个时候在一般的局我已经可以自爆了，因为我一定是狼人，在刚刚那个情况下，如果他是真的预言家的话，然后我想说，那为什么？就是那他不可能验我是好人，如果他是真预言家的话。对，所以就第三个预言家是吧？我没有，我一直看，我一直看上帝，是不是你晚上补错了？我是狼人的。哎，可是跳到这里的时候，我刚刚有一点点后悔，我说我应该也要跳预言家，一起跳啊！可七个预言家，啊，你们都玩到有身份的、啊。对、啊、你都是平民。他玩的，他玩的超像有身份，这两句、啊、超像，讲话比神还大声。他只是大声，这是个性问题，个性问题。只是很会 breaking。哦，对，太走秀。现在做一个一分钟解绑哦。好，倒数一分钟解绑喽，大家。五十七、五六、五五。哇，但其实我觉得大家都蛮会讲的。我像我的话，我就很容易紧张，然后。就是、所以第一局直接不让你讲话。对啊，我觉得我赚到。其实这才是最坏的那个，对直接封口。哎、欸，其实 Mia 真的，我觉得。
觉得虽然他说他很久没有玩，但是我觉得他也是感觉很会玩的那种，所以想要。你为什么不跟我讲？因为他的脸看起来，可是我想说他前一次已经被砍了，他就不要再让他玩一下好了。那你也砍不下去了。对，他留到第二轮才砍我。先让我再活一轮看看，因为你看起来就很神奇。我有，这个很酷。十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。就是其实我自己也没有很会玩，就是平常都是主持比较多，对，所以就是第一次就是很少玩，然后呢现在跟大家玩，我觉得大家就真的我真的看不出来哦，对，所以我觉得超级厉害，谢谢超级厉害，谢谢，我们很会表情管理啦，对啊，身为偶像嘛，大家都是来，我也是这样觉得，因为我刚刚这样玩下来，一号他的那个操作还有他的那个发言都蛮，因为我平常有在玩，但是我也不厉害，但是我都有在玩。一号的发言都蛮标准的，就是很像常常在玩狼人杀的人发言。然后，三号他就是刀很准嘛，然后那个也很会当狼人。然后四号刚刚也很厉害，两场女巫，然后第二场绝对是他 carry 嘛，因为他除了独钓狼人之外，其实他第一天的投票他是很关键的，因为原本平票就差他投六嘛，所以六号才出局的，所以。知道一下，然后五号也是五号的发言，那个好人的气势很强，正义，对，你可以当好人王，我可以当好人卡吗？然后七号就刚刚已经大家都称赞过，就是真的很厉害，完全看不出来，非常强。然后我们陈圆圆讲一下今天心得，最收获。好，那好，我再讲，就是我觉得。
好，其实我其实从头晕到尾的、啊，而且就是除了第一局有身份之外，后面两三局都是平民，我觉得蛮可惜的，没有拿到身份。然后我其实也蛮想看看艺林他除了狼人以外会是怎么样的玩法。有女巫。可是就是第一局，然后就怎么讲，还想想看他拿平民的样子。对，因为他当狼人的时候，我觉得都是顺子这样，所以对，然后。好久没玩的感觉，有点。其实我真的是从头晕到尾，只是不知道有没有被发现。看不出来，对，好，然后就蛮好玩的这样。我可以再听一下你的 catchphrase 吗？啊，预言家出茶杀，今天的狼人是。好，我今天只有当一局。好，谢谢大家。耶，真预言家黄玉燕。好，那 Mina 呢？我觉得我要拿起来吗？可以不拿，可以不拿。我觉得我不管当狼还是当平民，好像都晕晕的，是就是个人特质的部分。对，因为我讲话本来就跳来跳去，没有什么逻辑，所以可能大家也蛮混乱。很强耶！对，就是，但蛮开心，就是今天刚好有当到一局狼，然后一局平民这样，就是可以让我乱讲话，就是我是混乱大家。对，嗨。耶！换我真的很开心，就是有机会可以玩狼人杀。因为如果不就这一局的话，我应该就是800年。对，可能不想，我就想要当那个主持，因为真的压力很大，就是讲话。然后我本来很想要当一个平民，然后乱讲话，但我发现我还是没有这个勇气。然后所以觉得就是会讲话的大家都很强，大家都讲得非常有逻辑。然后包括也那两位店长也让我们看到了什么叫。就是高玩具、因为我觉得就是我还真的是蛮新手的，然后听到大家就是很精准的发言，真的让我大开眼界。然后下次，但是我觉得有燃起一点点，我想要再玩一下狼人杀的感觉。我也是，对吧？我们下次揪，对对，因为我在可有3-4年前嘛，就是去了鱼版的狼人杀，然后我那时候是女巫，然后我没有玩好，就被网友。骂，然后骂完之后，我原本是鱼白狼人杀忠实观众，然后就被骂之后，我就再也不敢看狼人杀，然后也就是已经3-4年没有玩，然后就今天玩了之后就觉得，哎，好像就是有重拾那个就是还是喜欢的心这样，对。那我们成员很多，感觉可以对，跟大家就是轻松玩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耶，来。是我只抽到平民，超无聊的哎。对啊，我想说我这次来应该可以有个什么这样子，结果，对啊，就看起来很正义。那你很不晕啊，你不是平民。啊，真的吗？我觉得我从头到尾晕到尾啊，跟他应该是一样的啊。没有没有，你不要乱讲话，他讲话很有勇气啊。那我个人特质。对对对，很棒，很会讲。对啊，我希望如果下次我们一起玩的话，我可以多有不同的身份。可以多一。人多一点的话，就有多一点不同的角色，对对对对，什么猎人。那个七人局太少了，太少了。没错。有趣有趣。来，我们来换一顶。今日 VIP MVP。哇，是吗？没有吧。就是因为我也没有很常玩狼人杀，就是之前跟朋友玩都蛮雷的，很常会被骂，然后想说今天完蛋了，不怕在大家里面显得很笨这样。然后觉得幸好都有神职，其实我在抖粉上有跟大家说我很想要狼人，就这局两场都是狼人，讲就中了。对，但是也是顺顺的讲，我觉得小慧很强，就是都是平民，但是讲的发言都很顺，然后很有逻辑性，希望之后可以也那么厉害。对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很想要跟大家一起再去玩什么剧本杀那种，感觉哇，上完上完很有趣，上完，许愿，希望还有这种机会可以来这里。好的，谢谢。耶！非常再次感谢今天两位店长跟我们一起玩了这次的狼人杀，谢谢。那谢谢大家今天来看我们的 AKB 湘潭市，希望大家可以继续支持我们 AKB48 Team TP， 也支持我们的烂直播。下次就我们365444频道，大家也可以追踪起来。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拜拜，谢谢。下次见喽，拜拜。